已经连夜通报了董事会的所有董事，说您在码头故意放走了张弛。他们决定3天内你还不能解决花园别墅项目的资金链断裂问题，就让您卸任董事长职务。好的，我知道了。那咱们下一步怎么办？有什么事，明天到公司再说。出什么事了吗？什么都瞒不过你。的确发生了一件大事。什么事儿啊？我可能从今天开始，我再也没有办法在你面前说那个混蛋小朗了。你真是可以去拿奥斯卡奖了。小雨，你放心吧，我已经不是以前那个胆小怕事的李子行了。你不要为我担心，更不要为我陷入危险。你相信我，什么都能解决的。既然大家都到齐了，那我就简单说几句。肖总在担任董事长期间，为至臻集团的发展做出了有目共睹的贡献，但是，由于在花园别墅这个项目上给集团造成了巨大损失，直接导致项目资金链断裂，集团声誉严重受损，股票大跌。所以，关于肖朗先生是否担任董事长一职，各位董事有什么想法和意见？问题是挺严重的，你怎么看？再观望一下吧。怎么会这样啊？哎，马总，我知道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拿出这么一大笔资金，注入一个项目的确很困难，但是我们至臻花园项目的前景，您是应该清楚的。不好意思啊，肖总，我这边进来个电话，晚点再说啊，先这样。哎，安总，上次跟您说的那个至臻花园别墅项目，肖总啊，咱们也合作这么久，不是外人了，我就跟你直说了，现在所有投资公司都收到通知，你们这个项目的突发风险导致至臻声誉受损，已经被列入投资黑名单了。在座的各位董事，从邵总到苏总，大家都是见证至臻集团一点一滴发展壮大到今天的元老。我想，我们大家都不愿意看到苏总用他一生的心血缔造的至臻毁在了肖朗的手里。所以，我个人认为，关于肖朗是否能够继续担任董事长的职位，我是持反对态度的。有件事情，顺便跟大家透露一下。前段时间，海盛集团将投资10个亿进军房地产项目的消息，相信大家都有所耳闻。我呢，跟海盛集团的蒋总蒋民先生是旧相识，而蒋总的千金蒋丽莎小姐，跟我儿子子阳情投意合，我们2家有意联姻。那海盛集团势必将与至臻集团达成战略合作，强强联手。我相信，未来至臻集团在高总的带领下，会走向一个新的台阶。Lisa，你怎么来了？小朗，你没事吧？听说你进医院了，你伤得严重不严重？医生怎么说？这样，我马上联系最好的医院，我们立刻做检查。哎，不用了，我已经彻底恢复了。
拿着。你这是什么意思？现在只有我手里这笔资金能够帮你解决燃眉之急，没有任何一个人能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给你投资。你难道指望抓到张弛追回款项吗？他早就已经逃走，短期内不会露面的。Lisa，我不能要你这笔钱，谢谢你的好意。是因为我父亲那边吗？这样，联姻的事情我可以一直替你拖下去，等你把公司的事情处理好，我会想办法跟我爸爸解释的。就算没有这件事情，我也不能利用你的感情。谢谢你。是因为苏明宇吗？这个萧良简直是不可理喻，真是搞不懂。Lisa， 怎么了？我们可以坐下来聊一下吗？就算激动，它也会疼痛挣扎；就算光影落下，也是离家家，独自蜷缩在角落，孤独住的折磨。遗失的时间，你反复的试探，习惯了谎言，真相越来越远，心跳加速，控制不住，深陷其中，如何结束？出现就不害怕，你的回答模糊变化，虽然你曾在我看不见的地方。就算记忆崩塌，也会疼痛挣扎；就算光影落下，也是离家家，独自蜷缩在角落，孤独住的折磨。就算思念成沙，也会密密麻麻；就算光影落下，苦苦牵挂，我重复着孤独，却假装不在乎。